手拍在你的背。我就跟着光圈走，然后一直抬。还没有这么好。哎、欸、哎，光圈怎么在我后面、啊？所以我问你要去哪里啊？到啊，到的很厉害哦。啊！我想说我的光在后面，你为什么会往前走？Oh my！ 哦，这是他。对啊，你先试着用，你先试着用最简单的普通戳来戳他。啊，你会跳戳嘛？然后你不是有盾牌吗？盾牌可以喊住吼，可以挡住吼叫声。真的啊？那这样。还有你攻两道没等到。你在，如果你一直攻击的话，你的盾牌是没有效果的。你要让你的盾牌有举着的时候，你攻击的时候都不算举盾。然后今天你有麻痹球吗？有。那放，我放。不对啊，我麻痹。他那个我没办法防哎、欸。你的技能不够，所以挡不下那一招。不是抽，那不好意思，我修个武器看你看，我看你怎么操作。啊，看我麻了，好要脸掉了啦！我不知道，你至少你哪招一般死了？关我屁事啊！你去打他啦！林飞只是在磨刀。你想说他可以大概还撑得了这下吧？他一下就死了。哎、欸，怎么又是我嘞、欸？怎么又倒了？我不知道呀，我只是在磨刀，然后看雨月怎么的。你要看的龙啊，不是看雨月啊。我想说看雨月怎么那个挡呀？我总觉得我好像都没挡到。哎、欸，奇怪，你要看我取中了，还我取中了还是被打飞。那、啊、就魔物快攻击，就不要按左键，按那个狂触啊。对啊。你刚刚讲，你魔物在攻你在攻击的时候，你的盾不算是举着。可是不是说要被打的时候就举盾右键吗？会反击然后挡住。可是我还是被撞飞啦。举盾不是按 Ctrl 吗？是啊 ，Ctrl 加右键啊。Ctrl 加右键是因为你的盾牌的防御效果不够强，所以有些攻击你是挡不住的啊。他没有那个啦。你叫什么猪？墙壁珠，可是前面的魔物也不会直接破啊。有还是会有直接破的招式。你换低等的来玩，试试看。不对啊，你拿冲枪哈。酱油，你还是要学着看魔物的动作。我知道他要打我了呀，可是我按右键我就飞出去。因为他有一些动作是大，攻击是大动作的攻击，那一种攻击，刚开始的盾牌你没有技能辅助的话是挡不住的。是啊。而且你挡攻击会耗你的耐力，你耐力没有一样会破盾。对。哦。然后长枪跟重枪有一个好处就是。你举着盾，你移动的话，你的盾牌是有效的，而且你又可以回复体力。哦，也就是说，我举着盾，我还可以就是移动。对，安，你要去哪里？我是踩脚印啊。你要去哪里？他在我们头上哎、欸。可是他你还是给他踩吗？可是他日光分了四道哎、欸。在这里，他在我们头上。哇！掉下去了，他在我们头上。看到他了，还有脚印踩呢。你的脚印就是我。哎呦！嘿，这样。你脚印就是我八片的最大动力吗？啊不。哦，他现在撞我啦！你摸不摸得出来呢？给鬼给鬼！哎，怎么这边回来了？烦呢。酱油戳他，戳他！哦，我要试这个，我想试这个，等一下，先面对他，然后这样。他岂不能攻击？哦，不行。他讨厌死了。哦，哇，那是干？他是你酱油，他死掉。酱油，你普攻三下不是会有个延迟停下来吗？对啊，那个时候你按一下你的空白键回避往后跳，
他可以取消那个动作。是啊，他可以取消你那个延迟动作。哦。这样。嫦娥去见牛郎，却不小心从那个什么去什么桥上面掉下来，掉到尼罗江里面。所以要吃粽子。对啊，我们要去救，我们要去救嫦娥嘛。对啊，没有错啊。然后就能那个啊，坐龙舟放萤火。那个亮亮的是什么啊？捡到钓竿吗？那是我的龙魂。哦，龙魂？那虫子啦，那虫子。哦，白痴哦。你超虫棍。就那个龙。哦，我的钓竿。哦，虫子 skin 就对了。对。那它不是 skin， 它就是它是一个装备。它不是超虫棍哦，它是超虫棍的啊。它是超虫棍的 skin， 不是虫子。哎，虫子也有啦。不是，他不是他不是 skin 吧？他是有那把武器在啊。对啊，他不是外观。我说武器啊，就是那把武器特有的虫虫吧。我决定要做一件事。是啦。你在吃东西呀、啊？你要吃东西、啊？我要吃海苔这样子吗？我要吃巧克力。我家有一箱。你是不是又没事做了还吃东西？地面棍跟空棍有什么要注意的？我又忘了要，就是超虫棍在地面上打的跟空中打的有什么差？哦，差很多啊！你没有腾龙，你就乖乖在地上打、啊。对，因为我是枪，你装备不足的话，其实你在地上打的伤害一定比空中高。嗯，懂吗？那腾龙他不是有那个吗？那叫什么？龙骑士之刃的那个达人翼跟飞燕，跟飞燕对飞燕效果增加空中伤害提高，好像是哦，再四个，我有点忘了，要来关台了。酱油，你刚刚说什么？吃，我忘了，是说吃了就忘了，我想吃东西。那、我刚刚说什么、啊？吃巧克力、你最好巧克力有这么脆的、啊，那你就海苔的声音。吃巧克力，我吃健达缤纷的。哦，威化哦，威化饼。为什么那么多人喜欢飞飞飞？因为帅啊，很帅啊，帅啊！你不觉得从高处那个俯视你们这些只能在陆地也很爽吗？当你被打下来的时候，我就笑死。我要去跟调查班长讲话。看来那些只是看人家玩的时候在天空飞。如果你真的有安装那个伤害 UI 的话，你会发现在空中飞真的伤害很低，就是帅而已。爽感。对，我来看一下。因为脚在地面的话，你有取到红色那个连段就很强。没有，你在空中有那个连段也算啊。因为刚刚就讲了嘛，你要先收集三种那个啊，三种颜色、啊，才会强。然后如果酱油的话，可能收集不到。一二个他就快死了。哎，什么？我昨天就跟你讲了、哦，不然你换来。不行不行，证明你清白。我可能连一个都收集不到。你一定收集得到。一个很容易、啊，一个就很容易。就只是你瞄准之后要左键右键左键右键这样来回来回。啊？很听不懂对不对？你换超虫棍就知道了。我觉得他还是先学熟悉 一种武器吧，不然他一直换武器的话選一個，没办法玩下去啊。对吧、啊？我昨天跟他讲说，你先选一把你真的有兴趣的，跟我讲你喜欢什么。他就说敏捷啊、远程啊那种的。他就跟我讲说，扛错他不能玩他。你真的如果真的很想玩弓箭，还是可以玩，但是你会爬得很辛苦，每一只龙都会打很久。有感就跟你讲，你昨天
片手剑只是劈一刀15滴血啊，你弓箭瞄半天才打出3滴血。对的。我上来了，我上来干嘛？第二文。多一花。我是想说，既然弓箭要后面才能用，就先看一下哪一个比较顺手，先用着。我不是跟你讲说，你飞雷龙打出来就可以刷那个吗？弓箭的武器了。哎、欸、啊！所以你要叫他们陪你刷，或是你自己去刷。嗯。哦、嗯。我怎么会叫他吃？你不要吃的东西讲话。我飞雷龙的技能组都有秒杀啦，所以不像其他的龙。如何？你们要开到12点吗？不要换三中小屋吗？你们要三中吗？差不多了吧，今天就先这样吧，然后之后再看酱油要玩什么，打什么。好。对啊。啊，这样子。好了，今天就先这样子啦，感谢大家，休息喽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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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嗯，晚安喽。玩玩。关停车场的。我看看我这一小时赚了多少钱。哈，你们说的那个7500是7500台币哦。我还在开哦，我还没关哦。个人对不起，对不起。玩7500金啊，那更多哎。哎呀呀呀呀！哎，导游，嗯，你有没有去那个训练小屋、训练武器那边的玩过啊？没有呢。你可以去试试看。在哪里啊？找猫咪。你先到四楼，然后右边有一个房间。我现在在几楼啊？哎，集地会区。就集会区域啦。多加小心，朋友。然后这里，这里，这里。嗯，这里进去。你好吗？进入小屋。然后你去点那个，有一只猫咪在你的武器旁边，它叫管家。然后里面有一个前往锻炼区域，啊，它会在里面跟你讲每个武器的基础连段啊，还有进阶连段的话，它没有教。嗯，进入。多加小，那就教你这个武器到底怎么用的。哎、欸，也可以在那边换武器啊，在旁边有一个箱子，就可以直接换武器了。嗯。啊，你想要回去的话，就是走那个大门出去。我想是这样。想干什么？暗断处置。小心，朋友。后会有期。嗯，抱头吧，放松。那，我想是这样的。抱头吧，你最近还好吗？多加小心，朋友，后会有期。导游，明天下午要录那个吗？好啊，录什么？去摩托车。好啊，好啊。那跟你约三点好了。好的 ，Ctrl 加跳跃。Ctrl 是从上标记。V 加 C， 彩虹。C。
超丑。好，我先关麦，来看看赚了多少钱。这是我那时候无意间发现这个可以一直回任务、一直拿钱的地方啊。然后刚刚看到那些人应该也是发现这一点，就这样子。然后刚刚一个小时总共赚了11金，哇，哎，好多哦。哎，我可以买坐骑了吧？啊，差一点点。我应该等一下继续捡贝壳。然后捡一捡，我就可以骑坐骑了。啊，感谢今天收看啦，各位，赶快去烤肉，我要去吃烤肉了，大家拜拜，拜啦拜啦，感谢各位收看咯。都玩冰原吗？一定会玩啊，我冰原要等明年的事啊。不然，如果现在有冰原，我们现在就不会再玩魔兽世界啦，就在玩冰原啦。我先去这边啊，对，我虾皮开咯，如果要买东西的话可以上去看看哦。然后我们魔兽世界应该还会再玩一阵子啊，只是不会玩得很勤。好啦，如果有要玩的话再跟我们说，再拉你们进来这样子啊，大家拜拜。